且饶他一命！你这泼猴，都第几世了，还是这般不通人情？自己莽撞闯祸，搅了天上的买卖也就罢了，还捎上个自不量力的小女娃。哎，你放心。 为了什么？你不屑我倒罢了，还断了我的手，就只好砍了你的，与我作陪。是，你的刀刃，你就有理。
直接去了，是我上了那老道士的当，刚才的毒斗不作数，想知如何克那魔君，就与我堂堂正正打一场。 师父国本是个卫，我与夫故地一庄子里人，我原想和那活着爬的刀马，你也要救，那林间切记多备些，你也要救，那林间巨石先放了。